非常感谢您 ，Nicholas， 感谢你今天跟我们在现场来进行问答的环节。我们这边有一群的听众啊，他们有在听您的汇报。对于那些你们在参加这个会议的当的人，请你不要迟疑，有问题的话请放在我们的问答的这一个界面里头。我的同事 Michael Thompson 他在背景当中工作，他会帮我们汇总问题，把问拿到我们的对话当中，那么回答。因为我们还在等这些问题的出现，当然我们自己已经有几个问题了，那么基本上帮让你们开始准备你们的问题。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们一下，给我们举几个这种成功的政策的例子，如何有哪一些有哪实力可以催化 CDR？ 譬如说，目前有哪一些政策，譬如说欧盟或者是中国或者是哪些国家，目前他们已经宣称他们已经净零了，那可以帮助你谈谈我们想这个问题。也就是说，举个例子，你觉得目前有哪一些就是比较可以值得谈的浮现谈论的部分呢？谢谢大家好，感谢您在线的所有的朋友们。首先我们要看我们有关于目前已经开始执行的这些政策的文献当中，这边都谈到 CDR 的部分，目前整体来看情况并不是特别的好。那目前的这种研究并不是很多，当然呢谈到这种研究的预算的部分，我们看到有一些私人的这种新创公司的资源等等有新的技术，当然现在有一些是资源的部分是进入这种森林，当然就是减少就是毁林，但是提升造林的工作。但你已经可以看到了，我们在汇报当中提到这当中还有一些困难性，因为它的这种永久性是个问题，而且有可能会逆转，那么最后又变成碳排了。那么这边真正的政策的选择能够支持大规模二氧化碳的清除，而且也是永久性，以目前来讲几乎是不存在的。在美国还有一些信，就是税的信用，再加上就是加州燃油标准，你加起来的话，我们的价格大概是每一吨$200，用这种，这是一种支援的机制，这是目前我们可以看到最大的公共的这种支援的机制。但目前在美国部分是这个样子，我不知道它的使用程度有多少。那至于欧盟的部分，他们的确是支持有钱，有一部分的钱拨出来做二氧化碳的清除，这个是从这种碳交易的系统里面，那么这个钱呢其中的一部分是保留下来要做 CDR 使用的。但很可惜的是到目前为止没有多少人在利用，所以钱还没有被花用掉。所以我现在还在寻找一些非常成功的，就是可以扩张使用的这些政策，可以举为实例。那另外还有一个环节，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这个样子了。我们来谈谈，就是这种我们需要就是减排还有碳清除之中，就为什么需要有个别的目标呢？我想这就是我们今天汇报的一个重点。因为我们认为你一定要有就是碳排还有就是碳清除要有个别的目标，有是碳排要零，那么清除的部分是不一样的，我觉得这点很重要，否则的话这个永远都是模糊不清的焦点。因为我们一定要知道你到底每一个的数量是多少。欧盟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例子了，我们不止还有委员会没有任何的新的提案，那么过去欧盟它有谈到2030的温室气体的减排的目标，那么这边只放在就是减排的工作，那么清除的部分是分开定的目标，但是新的这个提案是要提升减排的工作，要在2030要至少要减排达到55%，那么目前呢它的中间值是55%左右，所以这是非常好的一个走向。但是这当中呢并也包括了就是造林的部分，那这当中的不确定性基本上就表示说没有任何事情在发生，那么这当中呢表示它的目标呢等于是比没有使用包含森林的部分就是减弱了2.5%，也就是如果没有事情发生的话，我们减排的这种分数呢就减少了2.5%了。
你可以看得到呢，这当中的不确定性，它的目标点在什么地方？那这不是好事情呢，就表示说在其他的减排的排放的部分，你也必须要减少。这边有一个比较具体的问题，这是针对某一种具体的技术要问的。在您的汇报当中，你有一个图表，你当中提到说有关于永久性的这一词的它的资格的部分，你谈到说要用生物碳的专家们来到某个世纪要减少多少，你为什么会这样子讲呢？我已经谈到了，我们说呢，你在报告当中呢，我们只是把它排出，把它列出来，但是我们要从这种泥土、泥炭，还有生物碳的这个部分呢，我们要把它谈出来讲，因为我们在泥土里面封存的这种适当性、持久性的机制等等，它是有问题的，因为你一旦泥土一翻动的话，二氧化碳又翻出来，但是生物碳不会这个样子，它比较永久的。尽管如此，它还是有可能会再释放出来，这会是一个问题了。因为如果要能够长久的封存的话，那么二氧化碳就不会再释放到我们的气候大气里面。如果这种方法没有永久的话，那么我们就会不够好，就是不好了，这是要特别小心的。这边还有一个就是后续的问题，这个问题是跟好像跟永久性的问题是有关的。这边我们谈到有交易系统，还有就是补偿的这些方法，这个是系统里面使用的。我们谈到的是基于生物的这种封存的这种部分。那么以这种永久性的这个问题的时候，如果我们要谈到这种泄露的部分的话，我们怎么样谈到这当中的活动与关系呢？那么这当中我们谈到造林，在造林的部分，我们怎么样避免就是造林的时候不会发生毁林的情况？你有没有任何的这种例子给我们讲一下呢？这是有几个例子有关于这种永久性的部分，这个方法是很容易算出来的。如果假设说你存储有一定量的这种吨数，但是你不要同样吨数的这个吨数给它信用了，你可以说你这样就不会有逆转的风险，那你可以说减少一半的这种量，这是一个可能的方法。你这种好的话只能是说一半的好了，因为你要么就是没有逆转，不然就是完全的逆转，所以这样的话你还是就是风险是减了一半，但是毕竟还有一半的风险存在，所以这并不是可行的。那至于这种清洁发展的技术这个部分，这一次新的想法就是给予这种临时的信用，至于就是说你必须要加以补偿，但是只有短时间，在这之后你要再续新，这基本上就是告诉你说你要延迟排放。那么我们发现呢，这条规则是非常的复杂，所以呢还没有人在使用，所以虽然说是一个好的想法，但基本上这个系统是不能使用，所以没有人去用。但是现在还有别的方法，但很明显的还没有办法达到完全的要求。这样刚好可以引导到下一个问题，因为我在想，因为在这些系统当中，我们谈到所谓的补偿的系统里面，等于是说变成这些所有的行动者背后的驱动力，他们必须要来补偿二氧化碳，来补偿另外一种方法的费用等等。那么最后呢，可能会有所谓的信用度的问题了。但是问题就是，我们到下一世纪的时候，我们理论上来讲，就是我们到底要怎么样做才可行？问题就是我们在这种融资业当中，我们要怎么样去有激励的这种机制，能够实际上的来帮助我们，让我们在这种减排的部分能够做得好。而且在我们当时将来如果说要大规模的这种清除二氧化碳的话，我们要有哪一些激励的机制，要怎么样做，基本上就是要谈到要怎么样服务这一块呢，就是最头大的问题，也就是我们在这个文件里面呢想要反对的方法，也就是说我们谈到这种补偿呢不是最好的激励的机制。
我们在讲的是长期我们需要的是要一个新的激励的机制，这样才能够行得通的。这个事情不会自己自动发生的。我们谈到大规模的迁徙的时候，我们必须要一些比较棒，有一些很好的福利，但是呢，它有一些核心的福利当中还是不够的。你必须要有一些政策上面的支持来支持这些大规模的迁徙方法，这样的话能够做的人才会有激励的机制愿意这样做。我们可以说我们要有一些不同的清楚的目标，那么政府可以设定清楚的目标，然后再要求这些公司或者是其他人一起来执行这些清楚的工作。但基本上必须要有一个机制，而且能这些机制要来自于政府。举例来讲，譬如政府说他说我们有一笔的钱，那如果有人愿意提供这种永久性的清除的话，那你这笔钱就可以提供实验，那我们就可以使用，那我们可以用这笔钱。那如果说政府可以把这种责任直接交给公司身上，也就是说某些公司一定要自己做一定量的清除，那么他们自己要做这个服务。我想这是其中一个方法，让我们可以注视大量的清除的工作。我们刚刚谈到的一个前提之一，就是谈到政策的部分要由政府来准备。那么政府这边呢，不能说过于模糊。那么这当中呢，我们要一开始就是要给他一些理论，要有这种减排的工作。那么这样做呢，是为了大家好。但是根据您自己的经验呢，还有就是做清除大规模清除，一定是有必要性的。譬如说在25年的时间来讲好了，你的看法是什么样子呢？如果要请你要讲这个部分，我想这当中是不一样的。以就是清除的部分，一开始的话是非常昂贵的，可续性的部分，那么这个是比较昂贵的，但是这么做呢是为大家好的。但现在已经不是这个样子，现在可续性能源是比较便宜，甚至现在比这种石化燃料还要更便宜，而且呢还创造了很多的这个工作岗位的机会，而且能源上面的安全性也有了。但是这些部分到某一个点之后，这个市场呢就会开始下滑，那么就他们就不再使用这种方法了。所以但就清除上面来讲，我们没有看到这种福利，我没有看到这种情况会自己发生的，因为它有自己的全球的好处，而且呢它在没有这种地方的福利，至少是这一些地方的部分来讲，那么对于技术来讲呢并没有的。所以我们一定要去有一些支持的机制才能达到这一点的。好，下一个问题，为了就是这些问题呢，我们自己捏造出来，这是以前的这种 Q&A 的人家提出来的问题。那么我就请我们的讲者在这边再给我们讲解，请你继续送交你的问题。这当前有一些技术的问题，如果你找不到 Q&A 的这个界面的话，你可以直接打在这种聊天的这个方块里面。另外还有一个重要的问题是谈到这种跟我们的专家做联络的话，我们的网站里面有以这些讲者的投影片，你可以自己去下载。那么在最后的时候，我们可以把最后一张投影片再放出来给大家看一下，万一你们要是没有办法看到完整的这种汇报的话，你可以自己下载。那我们可以把这个问题直接丢给我们的讲者去回答。刚刚你已经提到一个有关于这种 CDR 跟这种减排之间的关键的不同点了。这边如果说我们要问的问题就是，如果你需要 CDR 的支持的话，那么将来呢我们还要就是要有什么样的支持才能够持久呢？这个也是一个主要的问题，这个我们已经探索过好几次了。那么现在有些公司他们的做法就是把一笔钱拨在旁边来支持这个工作，但现在我不知道怎么做。
那你光是宣称说你是每一顿就是减排多少，这样讲太复杂了。如果你现在光是放一笔钱在旁边来支持的话，有时候你可以支持一个新创公司，或者是支持其他的一些机制，或者是加以测试往前走的话，我觉得这是一个蛮好的方法，让这些公司自己来做这些做贡献。但我认为他们不要因为这样就声称说他们是碳中和，所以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的走向，也用这种方法来贡献。这是公司的这个部分，那至于政府的部分，我想我刚刚已经提过了，我们一定要有这种义务的工作，否则的话就不行了。我觉得这就是下一个问题，刚好可以切进来了。你可以跟我们谈一下有关于这种贡献，就是清除二氧化碳的贡献的部分。在这种谈判的交涉的时候，如果是私人的机构的话，要怎么样来谈这种二氧化碳清除的贡献呢？你可以给我们举几个例子吗？我以欧盟的为例了哈，以前欧盟以前有分开的目标，他们以前有就是减少温室气体排放，要譬如说要减在2030年要减少40%，这当中没有包含清除的这一块。所以这当中的定义非常的清楚，但是他现在把清除也包含在内，把它变成40到55，那么这样的话事情就变得比较复杂了。我希望他们能够说好，54、55或者是53等等，只要是这种46或是60都没有关系，但是你用这种方式来减少温室气体排放，但除此之外，他还要说我们要清除多少吨的二氧化碳。我想这样子的话，你要做谈判的时候比较清楚的。同样的，近邻也是一样的。欧盟他们曾经说过，他们提出来这个提案呢，必须要能够2050年的时候是碳中和，也就是说他们的排放跟清除是相等的。所以我们看一下这种文件，他们主要是谈到用森林的清除的工作，还有一些其他技术的清除的工作。欧盟应该可以说，我们的目标是要有最少的气候的冲击。他们可以说，我们可以减少2050年就是目前减少到目前碳排的5%，然后又说我们要从这个清除的当中，要有多少是吨要清除，那么有多少是要用森林的工作等等，要讲得很清楚，这就是他们的贡献。我们的重点就是不要光是声称说我们是碳中和，因为他们不是这样子的，他们只能说我们尽量减少多少的二氧化碳的排放。好，我们剩下大概10分钟的时间，还有一个问题，我们来跟各位分享一下，这个问题是要问你是否同意说，如果我们把这个这种 CDR 的目标跟这一个其他的这种扩大规模的这种 CDR 目标汇总在一起，是不是你觉得是可行的？那如果说现在你想要分开来列目标的话，你觉得政府来讲是否实际上来讲是否可行呢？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发展出一个市场，那么来降低这个价格呢？那让我们在可以减少就是蓄新能源这一块的排放的减排的工作。那么我们在这个价格比较的部分，我们要怎么样做比较呢？你可不可以再详细说一下？我的确是同意说，我们如果说让我们这些商家自己去购买这些信用，的确是好事情的。这就是我给你们举的实例。但是如果买某一个公司发现有比较便宜的方法，那但是并不一定是好的事情，因为可能是有副作用的。但是如果有的方法是比较昂贵的话，但是是一种新的技术的话，但是它未来是有潜力的话，我认为是没有关系的，我们还是可以适用的。但问题是，如果我们设定不同目标是不切实际，我并不同意的。因为每个国家自己已经都在制定目标了，
那么他们如果说他们有计划要达到这些近邻的目标才有信用，所以现在我们要有计划的话要包含就是减排，而且要包含清除的部分，所以我们在当中你的确是可以分开设定目标的。我还有一个后面的问题，很抱歉，这个部分我自己并不是很清楚，所以基本上来讲二氧化碳清除的工作可以用这两件事情，可以用来一个就是加以转移，譬如说碳清除的活动，也就是说要让二氧就是在一定的时间之内来使用它，然后呢在之后再把它清除掉来加以补偿。那或者是我们可以用这种技术的环境，那么让我们在一定的时间之内在之后再把二氧化碳清除掉。所以基本上等于说我们整体能够清除大规模清除二氧化碳的这个能力，还有基于自然的这种方法或者技术的方法，这当中好像彼此在竞争了。等于是说提供比较简单的方法，或者是交付这种残余的二氧化碳清除的这种工作当中好像互相在竞争了。你觉得在这种政策方面你有什么样的框架上面的想法吗？所以如果我们谈到又是要补助的话的，你想想看有没有什么样的这种建设什么样的想法。我的确是同你的说法的，这就是为什么说很多的事情结合起来是好的，因为这样的话你可以应用最便宜的方法，你可以考虑或者是把目标锁定在零，或者是找一个方法系统来找到最便宜的方法，譬如说你可以用减排或者是清除，或者是早期比较便宜后面比较贵，或者是结合不同方法找到最便宜的方法，但是结果是最好的，但这是理论上来说的，但是我觉得理论呢在实际上并不一定永远都可行的，因为呢如果我们往前看的话，我们要做长期性的投资，而且呢我们这边还没有考虑到未来剩下的这一世纪当中我们要用最便宜的方是否要用最便宜的方法，所以我才说我们要分开来说。但是这个问题就是在于说我们要怎么样设定不同的目标，而且也就是说我们要减少多少的碳排，要清除多少。我知道这样决定是很困难的，而且我们要找到更聪明的方法来做。那你刚刚提到的这个问题，也就是说你的重点要放在什么地方，那么是要把重点先放在减排，或者是其他要放在清除的技术上面。你刚刚提到这个问题的时候，我想这些都是非常重要的问题，我们目前没有清楚的答案。但是我们就假设如果它自己会发生，而且以最便宜的方法来讲的话，那么这是不可行的。所以至少我们才会讲说治理是非常重要的，我们要有一定的流程来了解这些决策，而且呢有些可能是比较便宜的，有些可能比较不能被接受的。所以就好像我们谈到就是虽然说这种原子能的部分它是就是碳排是比较减少，但是它是非常有能源效率的等等，但是这当中还有一些问题，就是不是能够呢完全就是捕捉到它最基本的成本在哪里，所以这当中还有很多治理上面的问题的。我希望我们今天的谈话能够给大家提供一些消息了，感谢你 Nicholas， 感谢你给我们提供这么有智慧的回答。那现在一分钟的时间，你有什么话要补充呢？我非常的荣幸有这个机会在这边跟各位讲话，而且提供一些让你们可以去消化的消息。大家很清楚的，我们还有很多的工作要加以努力。那么我们大家一定要开始做这些工作。我们虽然说要有 CDR 的方法，但是我们不能忘记要减排。所以我希望大家能够继续努力。感谢你。最后我要请我的同事阿里哈桑，还有感谢我背后的同仁们在背后工作，你可以跟我们在屏幕上把这种联络的信息放在上面，
那如果你需要的话，可以到网站里面去找这些联络信息，上面也有我们的同影片。感谢你 Nick， 还有感谢 Louis 你的介绍。在第三个研讨会当中，我再会。感谢您，我非常的期待，谢谢你，再见。